来到小半龙农场。欢迎光临，我想做点干粮带去郊游，给我来点这个吧。西瓜，好，马上就来，先等我一下。去农场收获喽！你想开什么车呢？皮哥，小马帮我们拉车喽。Yeah. 哦。哦。哎。要不要摘西瓜？嗯，请你带我们到西瓜地里吧。好的，我们来摘西瓜吧，要等它熟了才可以摘哦。哈哈，太棒了。嗯，客人要的是大西瓜，我们要把大的西瓜装进箱子里吧。这个太小了。好了，我们用胶纸把箱子封上吧。真棒。